根源重塑发型蛋白，3天持久弹韧亮。本节目由潘婷胜肽泡蛋洗护冠名播出，启富 HMO 全球前沿 HMO 科技衔接母源自护力。本节目由启富 HMO 赞助播出。浪漫自有归途，天猫陪你奔赴。本节目由你的心动好物推荐官天猫赞助播出。重塑发新蛋白，3天持久弹韧亮。本节目由潘婷胜肽泡蛋洗护冠名播出，启富 HMO 全球前沿 HMO 科技衔接母源自护力。本节目由启富 HMO 赞助播出，欢迎大家！这里正在进行的是我们腾讯视频自制的轻熟龄恋爱观察类真人秀《半熟恋人》第5季。我是大家的老朋友张纯叶。同时呢，我们也要欢迎一下今年我们的观察团。首先，我们要欢迎的是成年人的恋爱说明书沈亦菲老师。大家好，大家好。温柔的外壳下的硬核大女主董璇。Hello， 大家好，我是董璇。爱情事业随时都能 hold 住的 hold 住姐谢依霖。来了，我来了，我来了。还有我们的老朋友半熟刚转正的爱情保安夏之光光光。Hello， 大家好，我是夏之光。非常的开心，我们已经迎来了第5季的节目了。上一季就是我们第4季的时候，应该大家对于旷野来信非常的印象深刻，因为在那个环境之下，我们看到了30+这个人群非常真实的爱情的模样。那么在这一季的当中，我们将会继续直面一些更现实的情感的命题，我们来探寻半熟男女的心意答案。我们也希望在这儿和大家共同见证更多美好的诞生和成长的发生。那么在先导片当中，记得我们玩了一个抽那个标签卡，还记不记得检索的关键词哪一个和哪一个特别的匹配？泰国爱情故事。你总结的好精辟。哎，其实你说泰国刚好其实是属于初见时候的场景，因为他们不是说都去过泰国吗？就如果说大家模拟一下一个你特别想要在第一面见到他的场景，你们会希望是什么？我常常也很心动的感觉，就是我每次在坐飞机的时候，我要把我的行李往上放，然后隔壁座有一个雄壮的手，这样帮我。我老干这种事哎，来，好。你干嘛交换嘛？哎，你知道我想到了什么？一个雄壮的手把你也抱起来了，让你继续抱。连人带箱子一起举起来。没有，可是因为每一次我就这样放行李的时候，然后后面那个手过来帮我摆上去的时候，我心真的会漏一拍，觉得啊，因为有一点接近，你知道吗？然后我一转头，阿贝。如果转头是夏之光的话，哇，心动了，绝对心动了。但是如果他刚刚也这样也叫了一声呢，那就推不动哎，好重哦，下头。好了，知道你要的那一刻，这形容的非常具体了。来，我可能跟这个有点像，就是比如在一个校园剧啊，就是一个图书馆里啊，然后女生把这本书拿下来一瞬间，然后从这个2个书中间那缝看过去，一个男孩，刚好经过的时候，还继续想往旁边看的时候，然后上面有一个书掉下来，这个男孩从后面一下把你接住，然后一回头，哇，夏之光，夏之光好忙哦，一回头，好痛啊！专门捡东西，受不了，砸到手了。好啦，我们体现的就是五花八门的心动的感觉，但我们不知道的就是在这一季节目当中，《半熟恋人5》当中他们的出现会是怎么样的，所以我们马上要来看《半熟恋人5》所有嘉宾的出现，请看。我们总在浪漫与现实之间两难，
有人甘愿奔赴一场不问归途的心斗，我就还是蛮期待那种甜甜的恋爱的。这个是我所有恋爱里面的初心，无论是多大的年纪都不会变。对我来说，婚姻是必需品。对，我会比较向往白头到老的感觉吧。有人顾虑距离、过往、柴米油盐的日常。现阶段我的创业过程导致我的生活并不是很稳定，我不一定能给对方一个很确定的一个未来。我有过一段婚姻，我有个儿子，他8岁，可能之前的感情经历会影响我的未来。理智与情感，不是非此即彼的选择。真正的浪漫，也不是梦幻悬浮的泡沫。也许经历了现实的淬炼，才能更懂得真爱的内核。我依旧相信爱情，爱情一定是美好的。我理想中的爱情，我觉得2个人应该是精神世界是比较契合。我很喜欢共情力强、温柔有耐心，然后也是一个对这个世界充满好奇的人。我觉得如果2个人真心相爱的话，一定会突破现实的条条框框。我相信真爱一定不会被现实打败。这一季，半数男女们以身入局，于清醒中奔赴，于克制里沉沦。探寻属于成年人有重量的爱情，缘分开启，循着命运的红线出发，有缘之人穿越人海，相逢自有天意。来得。冥冥之中，一根红线将你我缠绕，兜兜转转，终是遇见。这便是命中注定的缘分。欢迎打开这本属于你的命定笔记本，其中每一段文字信息都指引着一位命定之人。命定之人，他也在泰国待过。你们都对泰国了如指掌，也许在泼水节的活动中，你与他曾有过一面之缘。他的家也是自己亲手设计装修，希望把日子过成自己喜欢的模样。我感觉这简直跟我一模一样哎。你俩都偏爱素食的清淡，把健康清润吃进日常，蛮好。你们都热爱爵士乐，甚至都很喜欢 Chet Baker 的作品。你们都长时间在国外生活过，离家千里吹过异国的风。在某个洒满阳光的丽江古镇的转角，你们可能曾擦肩而过。2018年，你们同在北京。请在阅读完所有的内容后，选出一张你认为最有缘分的卡片，然后带上这张卡片去见你的命定之人吧。如果他们都选到了一个人怎么办？就会有多次约会。我觉得通过这个可能会找到一个更同频的人，聊得更多的人。也许在同一家日料店或意式餐厅都赞美过同一道菜品，这个就特别吸引我了。尤其是在初见面的时候，可以用美食来开启我们的话题。选了一个吃在一起的，感觉是神奇的魔法。雪花冰。这是谁呀？我会觉得具备创造力对我来说更有吸引力。他说家里装修成蓝色，那我感觉这张卡片好像就是给我写的，所以我就选了这个。我有点好奇这个丽江古镇。我知道私下的是跟我一样对事业有着熊熊热情的，很想了解这样的人大概是什么样的。可能
能会希望她高一点、壮一点。希望她是一个温柔大方的女孩子。我希望她相信这个世界是有外星的。我希望这个女生展现出来积极的一面。我希望对方最好和我兴趣相投。我希望她有自己的主见。春天是最适合恋爱的季节，你的命定之人会穿白衣，在8棵怀抱的樱花树下，期待与你相遇。就这个场景跟这次穿搭融为一体了，又甜又粉色的。我幻想我跟他相遇的场景就是在浪漫的那种樱花季，好美啊，好浪漫。可以是在公园，阳光很好的一个午后，然后男主可能是一个温文尔雅、比较安静类型的一个男生。哦，来了哦，他不用穿的特别的严肃，要干干净净的。他就是可以遛个狗，带狗狗，小狗，加分加分，先加分。然后不经意间就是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相遇。莱德， Hello， 回眸，帅爆了！哇，Hello， 请问是雪花冰吗？对对对 ，Hello， 是雪花冰。幼玲，你好，你好 ，Hello， 我是 Rita，很高兴认识。幼玲。哎，这两个人这样看起来是还挺配的，配的耶。哇，这个是你的狗狗吗？啊，对的，我的儿子。你的儿子？是的。他叫什么名字？叫弟弟。弟弟。对。哎呀，好可爱啊！啊，好可爱。跟我想象中的约会大重合，然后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就是有种似梦非梦的梦幻般的感觉。这个开场太童话了，哇塞！我们要不走走逛逛？可以啊，往那边走吧，啊，在那边。所以你也平时很喜欢吃？我看看你抽到哪个卡？对，这个。啊，日料店，是的。弟弟真的好乖啊。他多大了？2岁。3岁。3岁。弟弟过来，到这边来。不要。哎，还不肯过去。给我在线吃瓜。他可能想离我走得近一点。是的。真的好乖。那个男生的眼睛都没有敢直视女生，女生跟他讲话的时候都会这样看他，男生都是看前面。他紧张，他肯定紧张。对，第一次约会还是有一点紧张，但是他挺善于交流的吧，会让我更放松一下。野餐店哦，哇，很久没有野餐过了。哎，你别喝人家水，过来，这里。给狗累得够呛。渴死了。来一点。
close。哎，他可能就想喝我这个杯子。No， 不可以。来干杯，有一点。名字一样。瑞塔，它真的好可爱，很乖。那你比方说你要出去旅游怎么办？你是带着它，还是你就把它放在宠物店？它还好，我出去旅游可能给我爸妈。对。之前我养那个泰迪也是，除了当中就是我有出国留学啊，我们基本上也是要就是留一个。是的，养狗家庭。你去哪里留学？在英国。哦，真的吗？我也在英国。他也在英国，来了吗？不是？哦，你几年去的？哇，那好早了，就要暴露年龄了。你在那边几年？3年。你在哪个城市？在剑桥。你呢？伦敦。我有去剑桥划过船。是的，我划了很多次船，只要有朋友来就是去划船，然后顺便 cos 一下徐志摩。cos 一下徐志摩。我们之前都在英国留过学，感觉还是很亲切的，而且因为是在一个景色很美的地方，晒晒太阳啊，看看风景，遛遛狗，就突然觉得很轻松。哇，拍了他的背影。你看。哎呦，近一点喽。它跟这个野餐垫很搭。看。走啊，我们去拍点照片吧。好。今天樱花刚好都开了。对，现在正好是樱花季。这有樱花，其实这里还可以。那你可以把它给举起来，因为你人高，然后刚好是这个角度。来，试试看。怎么举？这么举。好可爱。我帮你也拍进去吧。他侧面举着弟弟一起拍的时候，我就觉得很美好。这个画面，这个画面就会让我有点心动。哇，这个好看到要收费的程度。挺好看的，就我这个屏幕有点黑。我们来拍，你的衣服跟樱花很搭。哇，后面的樱花像雪，也太漂亮了！这个好看！天哪，我也来拍你！哇塞哇塞哇塞！这个樱花雨感觉很浪漫，这画面真的太美，好浪漫。春天就是很适合谈恋爱的啊！飘樱花雨的时候加一个慢镜头，对，有一种偶像剧的感觉。今天的约会的感觉啊，是我初高中看的那种言情小说的画面。当下那一刻，我开始想要多留意幼玲这个人了。这个氛围超加分的，对，超加分。因为对于女生来说，正好是自己选的，同时又符合自己的设想，很浪漫的环境，很干净的衣服，然后又有小狗，还有一些共同的经历，伦敦留学更好了，所以一下就心动了，一下就心动了。走吧。
今天你已经有2张出片的了。好的，之后付你10块。吃中饭了吗？没有，吃了早餐。要吃中饭了。好呀。好像有消息。有消息。哦，结束了，就这样。他们本来要吃饭。这个女生的眼睛一直在闪躲，就很尴尬。你没有消息吗？我没有。那我得走了。你要走了？是的。哎呀，好难受。对啊。没得饭吃了。好，那之后再见。今晚见吧。今晚见。好的，拜拜。拜拜拜拜拜拜。哎，还回头看了一眼。1步3回头啊，已经第3次。对啊。今天跟 Rita 在一起还是蛮愉快的，对她的印象是一个很文静、很乖的女生。但是可能我选的卡片，她说家里装修成蓝色，那我觉得她可能会更活泼一些，所以说期待值还是挺高的吧。哇，这好像王珞丹感觉。哎，这个女生也很漂亮。所以这次是2个女生选了同一个男生吗？哦，来了。哦，來了。Hello。哇，这是谁啊？啊，这是另一个。我是卓然。啊，卓然。哦，这是卓然哦。卓然。我是丹琪。哦，丹琪，好了好了。哇，好丰盛。对的对的，所以昨天抽到这张牌子，我还在想这个是人名还是一项运动。你俩都偏爱素食的清淡，把健康清润吃进日常。丹记。我觉得能吃到一块，我一定会选。是的。因为我的名字叫丹琪，就是丹是承担清的丹，然后王字旁一个琪，然后但是我的朋友们会叫我绰号，就叫我丹琪。哦，就小时候有个电影叫做《千里走单骑》啊，对的对的。我第一次看到这个名字，给我的感觉就是这样的，有种扑面而来的一人闯关的这种英雄主义的感觉。我其实还挺喜欢，你刚刚的那一句形容的闯关。那我们开动不？好的好的，开始。来点鱼吧。你先尝一点，看合不合口。你平常会去吃一些素菜之类的吗？我其实平常更偏向于地中海饮食一些。怪不得我感觉你应该体脂挺低的。对的，挺低的，10个点。10个点，我天哪！这也太瘦了，厉害。这段时间我也有在让自己稍微更健康一些。这段时间更健康一点是吧？说明前一段有一些这个。前段时间我们在忙展，1月份我做了一个自己的展，就是做展的时候还是会身体比较累嘛，就想吃东西。对的，蛮好的。就没有太控制饮食啊。挺好，你保持的已经很好了。
那你们这个展览偏向于是西方的艺术设计类的，还是一些有一些艺术品跟我的时装在一起结合？因为我平常也自己也会看一些展。东边的那个新馆有一个莎士比亚的临展。对，是有一些莎士比亚以来一些手稿。有机会去看看。对，我觉得那个还蛮独特的。我觉得这个女生觉得这个男生很有品味。对，因为做时装，他一定喜欢有品味的男生，不喜欢土里土气的。你也是。你吃得来分吗？柠檬茶我是分的。我特别能吃醋。你是说那种醋还是这种醋？我说的是这种醋。这种醋吃的比较明显，那种醋可能吃的比较不明显。我年轻的时候不喜欢听大提琴，觉得好沉闷。你说你年轻的时候，所以你现在暴露了芳龄，芳龄保密，芳龄。我好喜欢这女孩的感觉哦，又说不出来的一种劲儿，就是游刃有余。对，这男生不装不端着，对吧？对，就很自然大方。我感觉 J 人会比较喜欢古典乐。其实古典里头，它的旋律、它的和弦、它的曲调，其实都是有节奏感跟层次、秩序的。我生活中可能会是一个比较皮的人，创作艺术的一些东西，但工作中会 J 一些。那不是结合了嘛，对吧？既有了艺术家的这个灵感，又有了这个执行家的这个执行力，这个挺好。所以平常你也是忙工作比较多？对，工作是一方面，但是还有一直在写一些中长篇小说，写诗啊什么的也会。古体诗会多一些，7言5言的。古体诗7言5言，好厉害！我也会喜欢写东西，但我写的东西比较抽象。是记录灵感的是吧？对，就有时候我觉得自己连接上了宇宙信号。我能明白。那个 WiFi 通上了那个天线。我也会有这种感觉，可能就是你仰望星空的时候，对，然后或者是一个什么样的 moment。因为我喜欢爬山，就是到这个山里面有一种独与天地精神往来的感觉，就只是在山里面游走，享受那个曲径通幽的感觉，误入桃花源，重峦叠嶂的感觉，不是说一定要当那个攀登者。智者要水，仁者要水，你是仁者。那你是不是书法很好？对，我从小写书法，个人可能比较喜欢就是二王的王羲之、王献之的。再往后走，宋词家里面的苏黄、米蔡，按米芾的字写的就相对来说更潇洒一些。其实我刚刚也想说一个书法艺术家，颜真卿，赵孟頫。我要回去看看我手机。董其昌啊，董其昌，他们两个感觉有点已经精神 soul mate 了，同频的。他俩这个话题是非常排他的。对，不是不懂的，就是聊不来。不是说，这是真半熟了。现在年轻人根本不聊这些东西，听不懂。你王者多少段啦？哎，我也喜欢打李白，那我以后给你辅助吧。有机会可以写一写，也没可能对你的一些创作也有一些帮助。但是画画跟书法是相通的。那我们两个至少你画画，我题字还能还能合作一下，整个联名款。对，挺有意思，真有意思。你画画，我题字哦，走在一起了。画画和写字的，他们俩就感觉是大人的那个谈话。对，两个艺术家，而且两个都是那种高手过招，讲的都没有废话，直接聊核心。那我们吃完了。谁是被选择？他是被选的。安琪要选择去找他的命令，他选的。你们都热爱爵士乐，甚至都很喜欢 Chet Baker 的作品。
男生呢？没有，男生没有下一场约会。那今天时间差不多了，我晚点见喽。好的。我选的这个，就代表着我要跟这个人见面，会比较好奇，会想知道对方是什么样的人。哇，这是谁啊？ Hello。哦，来了。哦。回眸。Hello。你好，你好。Hello，我叫幼玲。你好，我是柳柳。柳柳啊，是的，柳柳，这个是你。对，是我。柳柳，她很可爱，很漂亮。 你在弹钢琴？对。哇，我也很想学。真的吗？嗯，因为小时候说我手指长，很适合弹琴。你看他，他话多了。问句。哦，对对，手指长的人是很适合我弹琴嘛，但是我的手指头没有那么长，然后我的这个虎口这边就是不够弹那个8度。8度有多少？你看他会发问啊，他会有非常多的发问。哦，你的手真的很长，这里。 就是，好的，可以。这到这也是。我可以去学一下。可以的。幼龄。对。所以是哪个幼龄？保佑的佑，冰淇淋的淋。冰淇淋的淋。对。好巧啊！怎么了？好巧，我之前有个笔名叫友玲。哦，真的吗？就是朋友的友，然后也是冰淇淋的淋。啊。好巧。 是的，是的，好巧，幼龄有龄，双龄组合。第一印象是哇，真的好高，是不是模特来的？啊，你会不自在吗？有一点。没关系。还是比较。 紧张的，你好高哦，你有185吗？190。那所以你是模特吗？秘密，你不能说。不能说。原来他专注看人是这样，不能说，不能说。我在散发魅力。好吧。你前面有见过别人吗？秘密。 菜单吗？你想吃什么？我其实刚才在外面自己吃过。好吧，好吧，那就点个小吃吧。可以陪你吃。好。可以陪。哎呀！你刚刚前面跟我耍木讷，他是故意的，可能也没吃，他就故意这么说。哦，我下次学到，我没吃，我吃过了，但我可以给你吃哦。 那就一个牛肉塔塔酥好吧？对，然后就是刚才的。还有薯条好了。再加一点。对。好。好。这是你选的标签卡。对。主要这个卡太针对我了。你看，他说你把家装修成蓝色，他看到藏蓝色衣服便挪不开眼。我想，除了我家，应该没有人是蓝色的吧？ 啊，所以你家是什么元素都是蓝色吗？对，就是你能看见的地呀、墙啊，还有装饰啊，都是蓝色的。所以我想这张卡就是我的，我不选这张卡没人选。但是我好像很少看到说有人家里的地板也是蓝色。嗯，那个卖地板的也没见过。所以是专门定制的吗？没见过有人买这个颜色。嗯，确实很神奇。那你家里会养那种花也是蓝色的？ 如果我买花，我肯定是买蓝色。
真的很喜欢。我的狗都姓蓝。你狗叫什么？叫兰博。兰博，博士的博吗？兰博，对。挺有意思的，很神奇。我也很喜欢蓝色。你知道今天一共几个人吗？不知道。你知道？据我观察，昨天有12张卡，那这样的话就是4个人，每个人写了3张卡。对哦。你好聪明。哇，这女孩很会夸哈，这个说你好高啊，你好聪明，男生就是很受用这种。然后这12张卡里边，我发现有3个是我会想选的，就是跟我有点关系的。那剩下2张是什么？有一个我忘了，然后还有一个说是去喜欢泰国泼水节。啊，是你吗？也是你。也是我。那2张卡都是你。都是我。哦，原来他选的2张都是他。我还纠结了半天。也是我。哦，真的。我其实本来是想选泼水节的。我已经定了。结果翻到这张卡，他说你把家装成蓝色，那我想我不选这张卡，没人选了吧？好巧啊！昨天我选完以后，我上车以后我就后悔，我说哎呀，选那个。我其实心里想的是选那张卡。有意思。这2个有戏哦。当我知道那张卡片也是他的时候，突然觉得兜兜转转就是还是这里。对，就是昨天我如果做哪个选择的话，就今天都是他。如果做哪个选择的话，今天都是他。选来选去都是他，这就是他的命定之人。那所以这边的这个地方是你选的吗？不是。好吧。但是人是我选的。尬的，怎么办？这2个有火花哎！才过去没多久就已经吹这种话了。但是人是我选的。太巧了。那我都不用去寻找那张卡片的人了。你看他们俩讲对方都甜滋滋那个嘴角。马上就要泼水节了。对，我还在看最近他们那个泼水节假期安排。就泰国很蓝，你知道吗？就那个氛围。我懂。那你不会觉得那边气候太热啊什么的吗？不会，我喜欢热，我不喜欢冷。我也是。所以我不太会去滑雪，这太冷。我也是，我特别怕冷。对上了。你喜欢什么季节？春秋，不要下雨的春秋吧。为什么跟我答案一样？讲到一些巧合的时候，会觉得哎，怎么这么巧？会说是真的因为就是很有缘分吗？会有这样的想法，有一点这种命定这种的感觉。这种初见。Hello。什么？不是刚才那个女孩来了吧？另外一个男生。男生来了。Hello。很帅是不是？你好。请问你是柳柳吗？对，我是。男生跟男生说 hello， 可是那个男生没有理他，直接上来说你是柳柳吗 ？Oh my god！ 谁？快看你，快！你好。自我介绍一下。幼龄。叫我 BK 或者 William， 全名叫陆炳坤。OK， 好了。Hello， 我是柳柳。幸会，你叫我 BK 也可以。BK。哇，这个也很强。2种不同的男生。你们已经吃差不多了是吧？
我们吃的很狼狈。那你坐这里。让他坐他旁边。对，不要坐到女生旁边。是我没有看手机的原因吗？什么叫你不看手机？就是没有收到通知。不需要收到通知，我就过来了。这么猛吗？你上来就这么猛？就是突袭。突如其来。看看你们俩约会是怎么样？没有，刚见面。刚见面。你是从别的地方过来吗？你说我从哪里过来？就是别的场地。你是刚约会完吗？没有啊，我直接过来找你的。哇！所以这个是你的卡？这是我的卡片。哎，等一下。所以你的卡是我，你是 BK。对。怎么着？约串了？没有。什么意思？没有。这种意思肯定就是女生选的可能就是 BK 嘛。你别没有啊，说啊。什么没有？没有。尴尬了。那我的卡也是你哦。你上面写的是 BK。对。那 BK 是我。对。哇，他的表情懵了。雪花冰已经雪花了，也冰了，已经融化了。突然有一个局外人，很尴尬哎。哇塞，这个意思吗？啊，不是，你这个卡是，那我念一下。他也是的是你，就是你们都长时间在国外生活过，离家千里吹过异国的风。你们都特别有上进心，内心都燃着一股向上的火焰，无法容忍自己停滞不前。哦，互选的哎，这是。比克，柳柳，他们才是双向奔赴。所以你今天没有其他约会？我就选你了。这两个打直球，但也会有人选你啊？那我不知道，我只知道你选我了。BK 很直，对。哦，就你们俩是互选的。我先走，咱俩换个位置吧。没有，我没有想到会是这样见面。天哪！幽灵屁股还没坐热呢。幽灵好尴尬，好尴尬。你们中午就吃的是薯条还是？这是我们的中饭。他已经跟别人吃过了。没有，那没有。那讲讲第一个约会怎么样的？那绝对没有。喜欢第一个还喜欢第二个约会？哪壶不开你提哪壶。喜欢第一个还喜欢第二个约会？你也搞事情。因为我就问好奇嘛，我肯定不跟他说。我可以就是这样，这样。别这样。尴尬。那你为什么会想选这个？就我觉得，就是在国外生活过的人，大家比如说头一次见面的情况下，可能话题会更多。了解。那你之前在哪里？我之前在泰国。泰国？对。泰国好地方。你上学吗？上学吗？对啊。哇，这么神奇！你是我第一个认识的泰国的留学生。真的吗？因为我学泰语的。
走，约会去。啊？什么意思？我带着你走了。他带走他了。和我吗？对。啊。哦哦。真的吗？那我。那你们先去吧。你们告别一下。可以，大方。晚上见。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我们走那边。行，你先走。你穿这个会不会走路不太方便？还行还行。哎呀，好难受。感觉有点小失落。哇 ，BK 这男孩有点意思，他走前还你们告别一下。好了，句号这个画在这，还是蛮有进攻属性的，这挺好的。因为毕竟第一天嘛，大家本来也是需要多接触一下的，所以对我不会造成什么负担或者压力吧。嘴硬，嘴硬，成年人就是容易嘴硬。对，其实心里慌得一塌糊涂，表情都已经出卖了你。对。因为第一次见面嘛，然后提前准备了一些小礼物给大家。就送这些礼物，主要是因为觉得女生嘛，可能喜欢一些娃娃呀，就是可以在这个期间陪伴她们。但是在和柳柳的约会中得知，我是不喜欢所有玩偶类的东西。啊，真的假的？嗯。你笑什么？糟糕，糟糕。我就咯噔，完蛋。然后当时就搜了一下，发现附近有一家水晶店，里边可能我觉得会有他喜欢的这种蓝色的水晶。哦。你平时会戴这种像珍珠啊、水晶这种串吗？我会。同一个礼物。你有什么喜欢的颜色吗？我喜欢蓝色。蓝色。拿一个淡一点的吧。那我们可以互相给对方做。其实黑金色还挺搭的。嗯，他们去自己做手串啊 ！Oh my god！ 很高级，你这个颜色选。1、2、3、4、5、6、7、8。你选的蓝色很漂亮，很沉静。谢谢，那是因为你喜欢。7、8、9、10、11、12、13、14、15、16、17。17个是吧？那刚好。没事没事没事。剪一下剪一下剪一下。啊！你甭动，你高跟鞋不方便。但是其他的那些我好像也没看见的。太不好意思了。没事，小白，不着急。你这样我压力就小了，这样我就可以花点时间学怎么弄。你是学什么专业的呀？我是政治金融。政治金融。对，但我现在做的工作跟金融没有关系。啊？对。我好好奇啊。你觉得看起来像是做什么的？嗯，其实我刚刚还想问你是不是学音乐的？看着有点艺术气息，那说明工作还没有把我的朝气磨掉。可爱。但是我是做 AI 的。对。你做 AI 的？现在是做 AI 的。你在哪个公司？就是跟我朋友的初创公司，就是我们是偏创业身份。那你觉得我想做什么的？一开始第一面见面的时候，我以为你是就是做传媒，像演员这种，因为我觉得你气质很好。谢谢。我是猜对了。没有，太会说话了。所以你是做什么的呢？我也是做 AI 的。哎呀，同行了。真的？嗯。哇，你竟然做 AI 就同行了。好巧呀。这是你之前在泰国留学的时候就学的是这个 AI 这方面的专业吗？没有，AI 感觉就是一直在变，就是日新月异，所以就想说能够站在行业前沿吧。哇，那你这个觉悟好高啊！你如果在创业的话，你肯定也是这么想的呀。我现在就是想把自己的本职工作做好，我觉得做好一件事情特别重要。你认为做好一件事情最需要什么特质？韧性。
工作之后会遇到各种各样的状况，然后其实并不是能一直如你的意，肯定会到低谷期，但是我发现可能坚持到最后一定是那些有韧性然后一直学习的人。哦，这句话说得好哎，认可。英伟达 CEO 也说韧性最重要，你也看了这个视频是吧？我就是我工作是一个比较偏执的，就是比如说我会有我的 to do list， 我就把它安排好的话，会让我的效率更高。然后呢，只要回了家，踏进我家门那刻起，就是没有安排，爱怎么样去。我也想。有饭的时候就是自己做饭。因为我觉得做饭呢，算是生活一个调剂品。不经意间很丝滑地透露了一下生活技能。我会把它当成一个自己想要掌握的技能。所以做饭好吃吗？我觉得还行。是吗？我觉得还行。你做什么菜？我很会煮冬阴功汤。是吗？期待一下。我很会煲汤。真的吗？对，因为我很喜欢喝汤。我们家的伙食就吃的特别淡。那很好，那很养生。对，特别养生。就去我们家吃饭是能减脂掉肉的。很好，很好。对。我觉得这个约会带给我最大的感受就是很轻松，也很惊喜。来。不够去在未来花点时间去挖掘了。我可能认为柳柳跟 BK 可能更能够成为一对，更有氛围。又来一个。这是在哪儿啊？私人影院。Hello。你好。你好。我可以是需要坐在这儿。应该是这边。好。我们是来看电影的吗？应该是这样。我昨天是有选一张卡片。我撕开上面写的小文，所以是你的名字吗？对。你好。你好。所以你知道我叫什么吗？我不知道，你叫什么？我叫贾佩轩。我是抽了一张和我生活关联性相对偏远的卡片，因为它里面有很多关联信息很强的，什么网球啦，什么滑雪啊、骑行啊，这些跟我的兴趣爱好关联特别相关，不是特别相关。然后选了一个那个丽江，但是我之前有去过丽江，所以我也想说选了个远的。你是很喜欢丽江这个地方吗？我去过丽江，去了2次，然后这2次给我的印象都不一样。我还挺喜欢丽江，因为我觉得丽江天气非常非常好。对，它也算是一个城市，就没有特别大嘛，但是你就会觉得很特别，真的很特别，那除了旅行，你还玩啥？打什么？你说你是打网球？对啊。我也打网球。你打网球 ？OK。然后。你打得怎么样？我打得不怎么样。打网球的人一般都说自己打得不怎么样。我打得不怎么样，我打得不怎么样。那你学了多久呢？我没有学过。
有朋友他们打网球，啊，我就和他们一起玩，他们就带着我玩，所以我也没有学过。他们会找教练，我就去了。然后说有一些动作不规范，可是我会觉得这个动作我要是按着规范那个动作打，我会很不舒服，不好打了。我觉得反而我打不好这个球。那你这样以后会发展成那种公园的怪老头的奇怪打法，但是别人就接不到怪老头的球。我就是怪老头。对，我知道你说的那个怪老头。但打的那怪老头打的真的特别好。但是你真的很难接，你就是接不着，你知道吗？对，怪老头打的很好。可以发展这个路线。他们两个是有说有笑的感觉，放松了。对，放松的。特别好，特别好。所以你是对女生的信息全部都没有吗？还是没有，我什么都不知道。哦，我有拿到一张卡片。但这是你选的吗？对，这个是我觉得挺有意思的。我可以看吗？可以啊，可以啊。创作天赋。我觉得这个很有意思，然后我就选了这个。对世界保持敏感，知觉神经，常人忽视的生活片段，在眼中色彩斑斓。单骑。啊？哈？女生选男生的约会，不是男生选女生的约会。单骑是我选择的那个标签上的人，我会觉得具备创造力和这种观察力对我来说更有吸引力。能有这样的想法是一件很不容易的事儿，我觉得会让我觉得很有趣。Hello， 你好。你好。你好。对，我在搞这个东西，我没有特别研究明白，你稍等我一下。不着急。对，他这个应该是这个专辑里边的吧？但我有翻唱过一首歌。哦，你是歌手吗？不是，我自己就在录音软件上录。哦。你是哪里人？我生活在北京。我以前大学在北京念书。那你是念完书之后有就是来上海工作生活吗？还是什么？我在北京待过6年读书，然后后面毕业在那边做自己的工作室，后面就搬到上海。我在的行业是设计时尚类的。你叫什么？我叫小文。小文。小文，破晓的晓。那个是你的艺名。对。我可以看一下我的卡片，我都不知道我是怎么被形容的。哦，我大概知道你是哪张卡片。他们是互选。因为有提到他们，所以。所以你现在大概设计的方向就是服装吗？还是什么？对，时装、服装。就是你的这些设计，你会完全去独立自主设计吗？还是你会去借鉴一些什么东西？我自己找灵感的方式还是会从某一个建筑、某一些心理学、哲学上的一些观点给我一些不一样的启发。学这些吗？我自己会研究。你觉得这个心理学有让你就是感受到什么不一样的吗？我之前还做过系列，就是这个系列名叫做孩子、野兽、智者。我们每个人都有孩子的一面，也有野兽的一面，也有智者的一面，但是三位是一体的。那最后如何去让这两者 balance 呢？是靠智者的那一面去统领前面的两个角色。好厉害！这个其实就是我从心理学里得到的启发。你好厉害！你好厉害呀！嗯，你看你刚说完这仨词儿的时候，
我就在想，你是要就是你怎么去表述这3个词？就你可能会通过一个什么，像什么进化论这种，他能有这样的想法，觉得也很有意思。我觉得当他再去聊起来他工作时候的状态，会让我认为他在去做一件他比较热爱的事儿，这是会触动到我。哦，还会写说觉得谁比较心动。跟他约的话，因为还是蛮心动的吧，所以还是想多接触一下。我觉得2场约会的风格挺不一样的。如果真的那么有缘分的话，我会想说，那我是不是真的不要错过他，会更积极的去了解他吧。哇，太期待了！好看，爱看。到目前为止，我们和大家一起看到的这一季节目当中的8位嘉宾都已经全部出现了。大家对哪一位或者哪一对儿最有印象的？我现在还是很想克柳柳跟幼玲，我觉得他们2个就是高手过招，他们2个就是那种。你追我跑，然后我来了你又走，他们2个肯定是爱情高手。我觉得他跟 BK 挺有戏的哎。啊？哇，你比我的反应。那我觉得这个男孩又创业，然后同行，跟他讨论的就是工作上的事情，因为他是带着那个卡片的目标去的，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符合他目标想要的人选，这是我自己的感觉。这个是他。其实我觉得到现在这个阶段，其实咱啥也看不出来，我们能看出来的是，显然男生很喜欢自己主动选择的人。我们发现幼玲是非常明显的，这个幼玲更喜欢掌控在自己手上、自己选择的这种类型。我会觉得印象最深刻的可能是丹琪跟卓然。这2个也是我最喜欢的。对，就是落落大方，对，真诚至上。对。大家非常喜欢的丹琪和这个卓然的这个，因为大家觉得就是聊得非常对，精神非常的同频。但其实我们在回顾我们看到的今天的第1组的约会，其实那个的场景氛围和我们觉得的哇哦，这个浪漫爱情约会场景，大家会觉得这个场景的氛围还是精神的同频，更重要一些。我觉得这件事情氛围非常容易害人，我用害人心动。大家会在那个瞬间觉得，哎，这个人我喜欢，可其实那个一换了环境，你就发现你根本就不喜欢这个人，你被这个场景给骗了。所以绝对不要随便选择那个氛围感，你一定要选择一个人，然后一直跟他换场景，一直换场景之后，你就会发现，哦，我到底喜不喜欢他？你这个说的非常对，是的，还好不是一直换人，在同一个场景里面是不同。其实你爱上的是这个此时此刻的氛围，而不是这个人，你搞错了。是因为氛围下会有很多强制性的故事和强制性的环境让你们去进行发生，但如果没有这些强制性的东西的话，你们的感情基调要如何走？所以我觉得肯定精神同频会更重要，非常重要，非常重要。对，我觉得那个丹琪和卓然他们俩就是完全是精神上非常契合的。是有的时候场景其实会欺骗你。其实按照心理学的逻辑，这个是一个吊桥理论。对，其实你真正的心跳是因为那个场景，而不是因为这个人。所以如果你心动的场景越日常化，有可能这个人是真的让你心动的。对，看片子的时候，我收集一下大家的反应，好像有一些宿命感的画面的时候，大家都觉得啊，好像非常非常的浪漫。对，你们会不会有哪一刻觉得这是命中注定？就这一刻，有没有拥有过那一刻？我跟我老公的第一次相遇呢，高中的时候，我是一个做办活动的活动长，然后他是来参加的小队员这样子，然后说好来，大家告诉我你们自己的那个小匿名，然后问到他的时候，他就说哦，我没有小名，然后我想说。这个人怎么那么啰嗦啊？就是小名而已，哪有人没有小名？你随便现编不行吗？然后我就受不了，我说你不要讲话，然后就看他鞋子，因为他穿了一个绿色的鞋子，小绿，就你现在以后就叫小绿。然后就他从此以后叫小绿，他至今所有人都叫他小绿。哇，就现在他的小名大家都叫他小绿，他现在就是 Green， 对，他就是一直用这个名字，对。所以我们家做什么啊？我老公说叫我老婆取名，这个我觉得挺命中注定的感觉。对，
还蛮有纪念意义。对，专属名字。你们有没有就是现在回过头来看，哦，原来那一刻那么有缘分？我其实跟唯一我们俩是当时话剧排练，他是来救场。那个台词量非常大，他先排了几天之后，我再去跟他合，哎，他就非常丝滑，感觉演了很久了这个话剧。然后那一瞬间，我觉得这个男孩首先他业务能力很强，征服到我了。然后还有就是没有说一见钟情那种感觉啊，但是我会印象特别深刻，就是第一次见他的那个样子。对，就是有一些人，你茫茫人海中就觉得像玩游戏一样，这个人他就是可以点。你不觉得吗？就是你就是要其他的按钮进不去，对，其他都是空的，但是这个人你就点得下去。不用对着我说，亲爱的。很有意思，就中国古人经常说，这个100年修的同船渡，千年修的共枕眠，都是在你们遇见之前的前置条件。决定了你们在一起，这叫命定之人和缘分。但是如果你看当下的社会，我们用这个词的时候，它不是个前置条件，它是个事后解释。对，就如果我们俩在一起了，我们要把我们的关系更稳定下来，然后我们就会把某些时刻、某些场景变成一个确定的，我们很有缘分，我们很有命定的。像董璇讲的，其实就某种意义上讲，你在欣赏一个人的时候，他的专业能力可能比他的生活细节会更让你心动，那个是你觉得很重要的。所以他在解释的时候，也会把那一刻解释成是我心动的瞬间。而这个依林更加的喜欢那种有意思的场景，所以你会把那个有意思的场景变成了一个命定的和缘分的。所以这种事后解释，我觉得是非常有价值的，就是你会让自己产生一种确定的感觉。哦，这个倒是不同的人，他会根据自己的那个需求解读出不同的那个内容和亮点来。哦，这很好。我们来接着看看后面的故事。6月1日起 ，SVIP 每周1、周2中午12点更新 ，VIP 次日12点更新，抢先看1周。每周3、12点 ，SVIP 提前看超前彩蛋。周4加更，周5陪看。周6、周日精彩花絮轮番放送，高能不断，课堂不停。